他练韩国女团的那些绝美舞台服，金智妮 solo 时期的红色打歌服直接封神。Red Velvet 陪玄珠这套黑色小礼裙美到一拍眼呀，朴彩英的仙女裙好似仙女下凡呀。那脸别着小红花的造型，我也就看了一百遍而已。少女时代穿最贵的打歌服，扎最稳的马步。